哟，我是阿伟，欢迎大家回来我的频道。这一期我是要给你们知道，是哪一个地方哪一间店买钓鱼的钓具会比较便宜。其实我们新山有很多钓具店，有这个，有这个，都有啦。有些会比较贵，有些会比较便宜，就看大家所需求是什么。所以今天我去的地方是 TCE 不更大的 TCE 那个钓具店，连锁钓具店啊。我是帮朋友买东西，因为他的家私箱那些的东西里面的家私会比较少，所以我就今天有空我就帮他来买了，等下我们就去钓鱼。这个就是不更大 TCE 那个钓具店，我们就现在进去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可以买。这个钓具店它的东西会比较便宜一点，这边就应有尽有了，什么都有，鱼竿也是有，鱼钩也是有，还有多大的型号，什么型号都有。首先我们要先帮他找个家私箱，钓鱼家私箱，这个不可以。它的钓鱼箱比较空，所以买一点锡给他用啊。这个锡4块多，不错啦，不要嫌了。买2款的。这边还有卖一点阿波罗啊，什么都有卖。甲鱼，很可惜的就是他这间店的生意太好了，那个架鱼的那个没有。有的都是算贵的，还有那个钳子拆鱼的也没有，这边没有货，所以这边的生意还算不错的。那边我们东西已经买好了，就买了大概60-70块的东西，也不会说很多，就是会用到啦。这边呢就因为便宜嘛，东西都便宜嘛，所以它很快就会没有货。我要鱼箱没有鱼箱，要鱼架架嘴巴的那些都没有，所以现在我们要去另外一边，在布吉大附近柏林那一边，我们去看一下那边有什么东西。如果再没有的话，就要等下次了，因为好东西很快没有的。这个就是我们要去的第2间 GT， 在柏林这边就应有尽有啊，要有什么有什么，可是东西就稍微贵一点。会稍微贵一点。这个架鱼的它不是很好用啊，没有铁的，没有铁的。再去看看，它这边的鱼箱就比较贵一点啊，鱼箱。买完了它的东西，可是就是差一个鱼箱，鱼箱没有啊。这边就买了50多块，可是整体来说是不会贵啦。最重要，全部买的是实用的咯，不要全部买了这个用不了一下坏那个坏。好，现在我们买完东西，我们就回去找他，把这些东西 pass 给他了过后，他时间差不多，他轻松了，我们就去钓鱼。Tak nampak ah. Tiêu ra si putar ít phần còn tiêu trong nhiều à.夜钓，人很多。猫中一种啊猫，你还是猫啊。哇，今天带扫把来哦，扫把棍哦。哇，今天有人拿我的脚。到我帮你做工哦。
啊，不限。不要踩啊！不要踩，拿着去，拿着去。啊！哇，这个大字给猫哥中了。2条啊，老板今天中第2只啊。你往那边拿回来啊？哎，拿呀，拿去那边了。大只啊？不会啊，不会大。不会大就刚刚好，可以上房哦。这个线太幼，我不敢锁太紧了。这个没有了啊，这个太小了，太小只了。晚上多热闹，还有歌台，歌台在那边。我们的位置就在这一边，这个位置。过下边，过下边。过来那边，过那边。来到我那边。你拿你一边去。打上钩了了，我的鱼线给他拉到。猫哥又中了哦，第2只啊！第2只啊！哇，锁太紧了。好，今天的 video 就到这边，我们也钓到不错的鱼，大小都有，大小通吃。所以今天的 video 就到这边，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记得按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拜拜。